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九十算，这次为大家带来的是 ESDIF 模组 2.3.2 版本的更新预览内容。在此前的一段时间内呢，我们为新版本的 ESDIF 模组增加了许多新的内容，并且将原来旧版的 VK 页面呢是重新的进行了一个重置。现在呢，这就是新版 VK 页面的样子。大家有关于模型制作的相关问题，都可以在上面找到相应的答案。接下来我们进入游戏来讲解一下本次更新内容。首先是大家新念的 Better Combat 的一个兼容啊，我们是初步完成的一些兼容内容。现在使用键的过程中，玩家的头颅是不会出现阻挡的一个画面的。后续还有一些动画兼容，在本次更新中是完成不了的，我们只能在后续完成。接着是之前 Firebreak 1.2.1 无法加载的问题，现在 Firebreak 1.2.1 是可以正常使用 ESDIF 模组了。包括以前 1.21 版本配置文件无法保存的问题，现在都是解决了。之前呢还有一些玩家与这个新版跑酷放在一起使用，导致游戏崩溃。现在新旧两版本的跑酷呢和我们这个模组放在一起都不会出问题了。接下来我们介绍的是本次新增加的内容。首先呢是拔刀剑的动画，我们在新版本中增加了拔刀剑动画的内容，甚至一些剑技的内容都是有的。由于拔刀剑的动画内容比较多，目前的话我们是增加了35个动画，相关内容的话大家就可以去看 Wiki， 我们会有详细的介绍。而且呢，如果大家是之前的旧版本模型，记得拔刀剑的定位组也是需要进行修改，才能兼容我们新版本的动画的，要注意。接下来是 TACZ 啊 ，TACZ 此前呢是有几个小 bug， 一个是连续射击的过程中，这个枪械呢只会抖动一次，现在呢你连续射击它是可以正常抖动的。还有包括此前的换弹动画，现在呢换弹动画的话可以一直播放，而不会中途就打断的，所以你可以做一些比较长的后摇动画都没有问题的。接下来是我们增加了对基岩版动画控制器的一个兼容，具体的教程的话，我们也会在后续更新到 Wiki 上面。动画控制器呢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工具，它可以自定义在什么条件下播放什么动画。我们在当前的模型里面呢，就内置了一些这样的内容，比如说我们切换到这个模型，默认控制器模型，然后使用我们的键，就可以打出一个连段击，一段、两段、三段，这样子来回进行切换，就是通过动画控制器做到的。接下来是动画混合参数的一个权重支持啊，这个也是简版动画的一个机制。我们可以看一下目前酒壶的这个尾巴，它就是利用到了这样的一个机制，可以做到一些更加动态的效果啊。接下来是本次比较重要的一个更新，我们增加了对音效的支持。现在音效可以自定义放进去的音效，还可以调用原版的音效，也支持资源包添加的音效。我们这里呢就有一个演示模型，比如说我们这个酒壶就有个乱舞的动画，它就是添加了音效的。目前我们已经看到有人呢利用音效来做一些很有意思的效果啊，比如说跳舞的动画。接下来本次比较大的一个更新内容是轮盘的一个修改。现在我们在打开轮盘界面的时候会发现跟以前不一样了。现在的轮盘呢支持子轮盘，还有自定义配置。我们这里也是找一个模型，比如说这里呢我们就找一个铃兰的模型包，我们打开一下，可以看到呢现在有一些轮盘上面就有蓝色的标记，我们点一下就可以打开这样的一个配置界面，我们可以进行相关的一些调节。这个呢也是由模型作者可以自定义的。甚至呢我们还可以点进一个子轮盘中返回，这样子大家可以把相同类型的东西放在一个轮盘中，这样看起来呢也更加的清晰了。之前一些人做这个皮肤切换的功能也可以用到配置功能，可以快速的进行一个切换。当然轮盘现在也增加了一个锁定功能，我们来切换一下模型。之前呢轮盘在播放的过程中我们只要一移动，动画就会被打断。现在呢我们在轮盘 Z 这个界面点一下，开启锁定功能以后呢，我们来试一下。这时候我们走的时候，这个轮盘呢也会播放，这样子大家可以做出一些有意思的效果。当然这个也是有快捷键可以支持的，默认的快捷键是 Alt 加 L， 点一下
然后呢，我们这个轮盘的锁定功能就取消了。接下来是新版本这个跑酷，它是增加了2个动画。第一个动画是把原版玩家的一个前行动画给覆盖了啊，我们也为它增加了一个前行下蹲蓄力的一个动画。同时呢，我们这时候按空格，会有一个蓄力跳起来的一个动画。这2个是新增的内容。接下来是我们这个弓箭射出的箭，现在呢，我们是新增加了一个波浪参数，可以识别玩家射出的这个远程武器是什么。比如说我们拿弓射出一个箭的模型，可以是这样的。如果我们是拿的弩箭呢，它可以用这个波浪做成内爱一种模型，因为这个是用的字符串波浪，所以说理论上其他模组的弓也是支持的。接着是我们的波浪系统是新增了一个2阶和1阶动画啊，这是一个内置的函数。过去的话有很多美术写了一团特别复杂的这个函数来做一些物理动画，现在不需要了，我们直接内置了。比如说我们这个头发啊，就是直接用内置的这个物理效果做出来的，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好用啊。接下来是新增的一个配置项，现在服务端的话是单独独立出来了一个配置文件，毕竟在服务端的这一块呢是增加了一个配置选项，可以在玩家进服的时候去隐藏了它模型切换界面的一些默认的模型啊，因为之前有服主的话就想的是一些默认模型能不能把它隐藏掉，现在是可以做到的啊。接着是 GUI 动画的一个角度修正啊，此前的话有美术在做这个 GUI 动画的时候，它总是要偏转一个特定的角度，现在我们是新增了这么一个配置选项，可以把它开启。开启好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禁用这个角度啊，比如说我们这个默认模型里面的这个 JK9 弧的话，它就是禁用掉了一个效果，所以你在 Blockbench 里面和你在这个 GUI 界面里面的样子呢是完全一样的，这也方便你们制作动画嘛。下一个是负尺寸渲染的一个支持啊，这也是巧妙的利用了一个 bug， 所以现在我们增加了一个新的配置选项，开启了以后呢，你可以随便的用这个负尺寸啊，它都是可以进行渲染支持，可以用来做一些特殊的描边效果。接下来是一些对其他模组的兼容，目前我们的手部动画呢，对降魂的物品也是做了一个兼容，因为我们新增加了一个配置。这个配置呢，以后如果你有些其他模组的需要，也可以将这个配置里面呢加东西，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支持本模组的一些动画啊。这里呢我们就随便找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个降魂的手杖降魂的锄头、匕首、锤子、砍刀这些呢我们都是适配了相应的动画的。接着是默认模型的一些更新我们修正了一些旧版的默认模型带来的问题同时呢我们还新增加了这个一个长发版的默认模型，这是用来做我们未来控制器相关更新内容的。还有此前呢动画带来了一个滑步问题，有玩家反馈呢我们在这个冰面上前行的时候呢就容易变成那个跑酷的滑步，现在呢这个 bug 也被修复了。那么这就是 YSM 2.3.2 更新的全部内容，我们期待这个模组的未来能有更好的发展。